其他消息，咱来看台电甲中油这两间国营事业，去年是拢了钱，今年国际燃料继续有落，不过同款也是了钱。因甲经济部争取增资，经济部讲，伫咧资源有限的情形之下，会优先先救了较侪台电先甲因斗3工，希望至少增资1000亿。也若中油会争取2024年到2026年这3年，拢总2000亿的增资。 为稳定物价，可要吸收国际燃料计销企的幅度，台湾中油去年全年了2000多亿，不过今年受天然气计销高档优惠修正，加上石化油价波动短期，中油有估全年营运了钱有希望到200亿。去年造成的亏损，造成我们财务的负担，我们当然还是希望可以得到一个整体的来自于政府的支持哈。 所以，以中油的基本的立场，我们还是会持续提出增资的需求。那当然，这整体来讲，还是由政府做最后的整体的评估。中油表示，4月份已经正式向经济部国营会提报考虑天然气润性，未来也有接收站重大建设规划，会争取2024年到2026年总共3年2000亿的净资。不过，照目前了钱有估来看，台电会是中油的10倍外。 了钱金额将近2000亿，传出经济部因为资源有限，会优先请求台电增资1000亿。台电透露，起电价增资拢是经营团队争取的方向。台电公司会在电价费率审议会里面呢，就今年的营收状况跟这个审议委员做如实的报告。10月份电价是不是有调涨呢？那我们就尊重电价费率审议会这个委员的决议。如果政府只是拨补1000亿的话，对它是远远不足的，所以它必须要涨。但是我估计啦，如果说俄乌战争可以在结束，明年会稍微好一点，但是恐怕我们今年还是非涨不可。专家认为，台电一定爱起价，才袂互了钱扩大。另外，电价是不是搁起，也搁爱等电价审议委员会讨论了后，才会对外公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台北